根据统计，2022年台湾家庭暴力的案件有到15万件。不过，妇女救援基金会协助受害者时，发现若准时无带做伙，或者是出去约会拄着暴力的这款情形，目前的法令拢无效用，未当申请保护令。所以，因提出诉求，希望立法院后一个会期会当赶紧修法，保障无同类型的受害者，包括增加所谓性暴力的保护令。家暴防治法加速修法。去年台湾家庭暴力的案件都超过15万件。妇女救援基金会在协助受害者的过程当中，发现有部分受害者拄到的情形，无效用现处时的法令，致使无法度受到完整的保护。就是说，如果被害人他遭到配偶的亲属暴力对待，他是不能适用，而且也不能申请保护令的。毋但是加害者亲情的暴力，妇安会执行长杜英秋讲，目前家暴法对前任无动机也是约会暴力的受害者嘛无效用。受害者若是拄到人身安全的问题，请律师诉讼等等的补助，拢无法度申请。未同居的伴侣或者是约会暴力，其实它严重的程度跟家暴不相上下，保障程度应该要相当哦。立委范云嘛讲到所谓性暴力的问题，包括偷袭、威胁、散布性私密影像的性暴力，加做伤害甲控制受害者的手段，呼吁爱纳入家暴法保护令的范围，会当要求加害者甲影片交出来，而且为网络顶甲摕落来。家庭暴力可能对受害者造成生理甲心理上等等无共层面的影响，希望透过修法保障无共类型的受害者。记者邱丹妮、林玉凯台北报道。